斗鸡，小斗鸡，好懒的狗鸡哦，为什么有这么懒的狗鸡呢？猪头，猪，你这头煤气罐猪，你是猪吗你？起来赚钱啦！哎呀，没有，不想起来赚钱，你得赚钱了吧？你起来赚钱吧，我。好惊讶！那你去拿外卖吧。有外卖，有快递，有外卖也不拿。哎呦，拿！你是因为快递还是外卖啊？你是因为外卖吧？小狗，你是因为外卖吧？今天想吃外卖啊？想吃外卖吗？你有钱吗？你就想吃外卖？你个小狗，真是的！你有钱吗？你就想吃外卖？哎，我打你，你也不害怕的？你小狗，好懒啊！我打一下你屁股好吗？嘿嘿，打完屁股还开心一点，是吗？我的小狗喜欢打屁股，喜欢吗？喜欢打屁股吗？真的好懒啊，这个狗！哎呀！它只想睡觉，只想出去玩，只想吃东西，只想吃外卖，就是不想拍视频。